财阀少爷只是吻了一下女孩，结果竟感觉到了一丝异常。他发现这个消失了三周再次出现的女孩，好像完全变成了另一个人。此时的他哪里知道，曾经那个单纯善良的好女孩，其实在三周前就已经死了。原来在三周前，当女孩遭到财阀的哥哥无情羞辱，并被威胁到家人的那一刻，他就彻底的明白了，在这些财阀的眼中，像自己这样的穷人，永远都是一只能随意踩死的蝼蚁。 如果想得到他们的尊重，想保护好自己和家人，他只有成为像财阀一样的人。虽然此时的女孩知道，在韩国想逆袭成为财阀，简直比登天还难，但他还是决定放手一搏。他要利用自己的独特眼光，打造出韩国最好的衣服品牌。당분간 공급은 최소한으로 줄여주세요. 크게 커서. 야심이 큰 건 좋네요. 근데 서하리 씨, 누가 부탁은 다칠 수도 있으니까. 就这样，女孩的疯狂计划开始了。她先是拿出了所有身家，跑到一个富婆的赌局，一把梭哈，成功的赚到了开公司所需的1亿，然后马不停蹄的离开了韩国，飞到了义乌寻找合适的衣服工厂。就这样，在女孩没日没夜风雨无阻的奔波下，她竟然只用3个星期，不仅就打造出了自己的品牌，更是穿着自己的衣服，带着一股杀气就杀回了韩国，并且一举成为了全韩的焦点。 然而，虽然女孩的公司在第二天就卖出了惊人的20件销量，取得了开门红，可她却并没有被冲昏头脑。此时的她非常清楚，要想让她这个还不到5个人的新公司快速成为韩国顶级公司，她还需要一股神秘力量。只有当她真正拿到了那个男人身上的那股只手遮天的力量时，她未来的商业帝国才算真正的完成了拼图。